一个莫能止咳汤，管理咳嗽、流鼻涕，不出10分钟立除根。最近各种闺蜜聚会，接连着吃了几天火锅。殊不知，每次晚上回来的时候，吹风受了点寒，开始出现了流鼻涕、鼻塞、咳嗽也一阵一阵的，再加上孩子们又受我带着睡觉，那故此孩子们也被我传染了。虽然说病情虽然不是很重，但是难免怕会加重，所以我赶紧进厨房，利用了冰箱里现有的资源，赶紧做了一碗马蹄萝卜汤，我和孩子们吃了一碗。当天晚上症状有了明显的好转，今天也把这个方告诉大家，希望能帮助到更多的人。马蹄萝卜煲汤止咳，药理鼻气水甘寒，含粘液质，有清肺止咳、生津化痰的功效，可用于治疗肺热咳嗽或由热病引发的黄黏浓痰等症状。马蹄萝卜汤具体做法：一将要用到的食材准备好。2将鼻涕、马蹄洗净表面泥土，削皮后给切成小丁。3胡萝卜剥去皮。4把自其放砂锅中，一次性加足水5，然后加入适量冰糖来调味。6盖上砂锅盖子，开大火煮，开之后再转小火。7最后放入胡萝卜花煮时到20分钟，等到胡萝卜软熟时关火。这几年下来呢，要应对孩子的各种常见病，我也收集了有100多种食疗方了。孩子在流鼻涕、积食、拉肚子等等常见的小儿疾病调理法，我都有相对应的食疗方，都是我家孩子用过，制作简单，效果很好的。身边的妈妈们也会经常来跟我取经，我也会把我的育儿经验和食疗方分享在我的朋友圈。妈妈们想要用健康的食疗方给孩子调理身体的，问呀，都是天然绿色无伤害的，对孩子的身体没有半点伤害的。同为妈妈，也是希望各位的宝宝能在自己的精心呵护下健康快乐的成长。